美国独立日，每个人都想着游行，没有人想到家里的狗。每个人都在听乐队演奏，没有人听从警卫的指挥。每个人都在看烟花，没有人看护小宝宝。每个人都收拾毯子，没有人收拾垃圾。每个人都很开心，没有人在美国独立日这一天觉得无聊。 Little Fox